张里的秧歌队扭起来的是传统的东北大秧歌，这些秧歌舞步起源于农民插秧耕田的劳动生活，又和古代祈福攘灾时的仪式有关。稳中浪，浪中梗，梗中翘，人们搭配花样繁多的手中花，扭出活泼俏皮的舞步。而阵型中扭得最好的人，往往会被称赞成扭得最浪的人，这意味着他不但节奏感强，舞姿优美，而且腰胯摆动幅度大，表情更有感染力。总之，东北秧歌只要夸张，不能平淡，只有闹得热火朝天，才符合豪爽热情的东北民风。赵成海和他的秧歌队带来了更有民族特色的乌拉满族秧歌，其中的文武展示了满族拜寿求婚等场面，而武武则通过放鹰打马的动作表现了满族先民狩猎骑射的生活。这些舞蹈都由代表吉祥祝福的吉祥步贯穿始终，赵成海用鼓槌变换节奏引领着队伍的阵型，而秧歌队员们则化着淡妆，服饰造型各异，一招一式都带着浓浓的满族风情。两支来自民间的秧歌队此时在这快出慢落、梗翘优稳的律动中，彼此传递乡野间的单纯快乐。这些终日在田间劳作的农民，只要扮上行头，就能生动地扮演娇羞的大姑娘、泼辣的小媳妇和抽长烟袋的丑婆子。他们要在锣鼓声中过足秧歌瘾，因为闹过这短暂的春节，他们就要卸去一身妆容，继续回到田地和作坊里，成为普普通通的劳作者。